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0年3月6号。这一期我们继續聊一聊伊朗，聊一聊波斯，聊一聊中東局勢。今天是哈梅内伊升天的第7天，也就是按照中國人的古話是頭七我們看一看中東的局勢怎麼樣。根據各方媒體報道美以聯軍對伊朗的軍事行動呈現出全面碾壓的態勢，伊朗的反抗已明顯趨弱，也就是發射的導彈和無人機是一天比一天少。一則5日曝光的消息顯示說美國正追加資源，支持對伊朗行動持續至少100天，甚至到9月。政治報援引通知稱，美軍中央司令部敦促五角大樓向佛羅里達州叫坦帕總部增派軍事情報人員，這是特朗普政府首次明確為對伊戰爭增派情報力量，行動規模遠超最初預期的4周。美國同時向中東運送更多小型低成本反無人機系統，以應對伊朗低空飛行的廉價無人機。美軍目前常用的數百萬美元的導彈攔截成本僅為其零頭的目標。什麼意思呢？就是用愛國者打那個沙赫德，叫得不償失。愛國者1000多萬美元，對吧？一枚，那沙赫德也就5萬美元。這一塊最好是虛心的向這個烏克蘭學習學習，尋求一下烏克蘭的幫助美國國務院緊急增派高層官員負責撤離中東美國公民，凸顯特朗普團隊對戰爭影響的預估不足。當地時間3月5日，美國官員確認夏洛特號核潛艇在印度洋用2枚 Mk-48 魚雷擊沉伊朗軍艦說第一枚未擊中，而第二枚命中。美國國防部長郝克塞斯4日證實此行動。斯里蘭卡副外長表示造成多人死亡。昨天節目咱們也介紹了這艘軍艦也是第二倍本來派出去吃席，本來是個美差到印度去參加演習，結果回不來了。美軍中央司令部司令庫珀同日宣布已擊沉或摧毀30多艘伊朗軍艦，並公布視頻顯示一艘伊朗無人航母被擊中起火燃燒，其規模堪比2戰航母。美軍強調正毫不手軟地執行摧毀伊朗海軍的計劃，這個也是為伊朗對吧，在這個霍爾木茲海峽封鎖，或者叫對這個美軍的雙航母戰鬥群，尤其是林肯號造成威脅就徹底的把它這種能力給去掉了，徹底摧毀海軍，沒有反擊能力。伊朗的這個無人機航母我據稱是由一艘這個貨輪改裝的12萬噸級的貨輪，上面鋪上甲板，然後叫無人航母，不是起降那個戰鬥機人駕駛人，而是起降無人機的。結果停在這個伊朗的港口成了一個火把。相比較這個在印度洋斯里蘭卡被擊沉的這個護衛艦，伊朗港口的這些軍艦還是幸運的。為什麼呢？因為上面船員全都跑光了。以色列陸軍司令部宣称，以軍飛行員24小時內對伊朗發動2500次空襲，投擲超6000枚彈藥，摧毀其80%的防空系統和60%的彈道導彈發射裝置。第二階段針對伊朗政權根基和軍事能力的行動已啟動。以色列戰機同時對黎巴嫩貝魯特南郊發動新一輪大規模空襲，居民被要求緊急向北或向東疏散，禁止南下。黎巴嫩衛生部稱，截至5日晚，以色列襲擊已造成123死，683傷，死亡人數可能繼續上升。對黎巴嫩的真主黨那也是毀滅性打擊這個以色列的國防軍總參謀長扎米爾5日晚表示他說在完成突襲階段取得空中優勢並壓制伊朗導彈陣地後，以軍進入下一階段，將加大對伊朗政權根基的破壞。史詩般憤怒行動第4天，美軍繼續增派 F-35、F-15、B-1、B-2、B-52 轟炸機從本土出動，美以聯合精準打擊伊朗最高國家安全委員會總統府專家會議大樓、伊斯蘭革命衛隊總部情報總局、巴斯基民兵總部、聖城部隊總部等核心目標，顯示連根拔起的態勢。衝突第6天，伊朗已至少1045人死亡。麥凱恩將軍稱，伊朗挑戰美國已失敗。特朗普對波斯發動排山倒海的攻勢，第一階段戰果已超海灣戰爭與伊拉克戰爭。
國務卿盧比奧警告，未來幾小時至幾天將全面動手，美以最強空軍將更大規模、更強強度打擊，直至撕碎目標。美國戰爭部長海克塞斯確認，戰爭節奏已從精準打擊升至降維清朝階段，也就是掃尾啊。有很多人理解不了這一點呢，以為伊朗也會越打越強，這大錯特錯啊！這是最起碼的常識都不懂。伊朗陸海空防禦體系4天內完全崩潰，美以實現對伊朗領空絕對控制。中央司令部司令庫珀說啊，美以已嚴重削弱伊朗防空力量，摧毀數百枚彈道導彈發射器和大量無人機。伊朗區域內導彈發射量驟降86%，無人機驟降73%。美以持續轟炸伊朗國防工業，包括德黑蘭什麼導彈綜合體、色拉子電子工業、沙欣沙赫爾飛機製造公司等大型軍工廠，掐斷伊朗持續作戰能力。剛才說的伊朗那個海軍的那個納德號護衛艦呢，被美軍潛艇用魚雷給擊沉。按照伊朗方面說法啊，這個軍艦上面都是教官，說有130人，大部分都是教官呢，去印度吃席的，在國際水域遭遇毫無預警的攻擊，然後向斯里蘭卡海軍求援。斯里蘭卡海軍啊，撈出87具遺體，太慘，救了30多人，剩下的好像就不知所蹤。伊朗外長阿拉格齐啊，稱此為暴行，美國將為其開創的先例痛悔不已。就是你不心痛嗎？對吧？你會後悔一輩子，你會內疚一輩子，就這意思啊。然後隨後啊，伊朗還有一支叫後勤支援艦布什尔號，因發動機故障請求入港，這個船上人更多啊，208人。然後這個斯里蘭卡呀，出於人道主義考慮，把這個軍艦啊接收了，安排轉移人員並移艦。說白了啊，他說什麼發動機故障，說白了就是要避難到斯里蘭卡。這事件顯示伊朗海軍遭受毀滅性打擊。美以在多維度全面壓制下，伊朗內部混亂進一步加劇，也就是其他的軍艦都不敢走了，你在海上走，那就簡直就是送死啊！所以乾脆啊，找一個國家棄艦人上岸，軍艦就交給你這個國家，你去整理去吧，收拾吧，這也是沒辦法。我們再看看啊，這個盤们所說的伊朗轟炸以色列、轟炸美軍中東基地、轟炸中東那些完顏國的一些情況，伊朗反擊力度明顯衰減，呈現斷崖式下滑。伊斯蘭革命衛隊公告稱當天真實承諾4第19輪打擊，使用呼拉姆沙赫爾槓4導彈突破以色列7層防禦，命中特拉維夫市中心、本古里安機場以及駐紮的空軍。第18輪打擊則針對巴林、阿聯酋、科威特等20個美軍目標。以色列國防軍稱3月4日晚至5日上午，伊朗3次向多地發射導彈，特拉維夫、海法等地遭到襲擊。而這個真主黨啊，同時也向以色列北部發射火箭彈。以色列國防司令部將警戒級別下調至有限活動。也就是說啊，隨着这個伊朗打擊力度的減弱，人以色列都已經將警戒級別下調了，就沒那麼緊張了。伊朗還發射攜帶1噸重彈頭的霍拉姆沙赫爾槓4導彈，目標包括特拉維夫市中心、本古里安機場。對美軍基地的反擊中啊，伊朗截至3日已襲擊伊拉克、科威特、巴林、卡塔爾、約旦等多國美軍基地，造成6死18重傷。到目前為止啊，第7天了啊，美軍的傷亡還是鎖定在6個人，並沒有增加啊。目擊者136無人機，也就是沙赫德無人機啊，成為伊朗襲擊的主要手段，成本僅5萬美元，可低空飛行1000公里，難以被常規防空攔截，那就是低慢小目標，雷達對它好像沒什麼辦法，飛得又低，速度還又慢，小摩托嗎？又小。伊朗革命衛隊稱海軍無人機在阿曼海擊中林肯號航母，該艦隨後撤離超1000公里。拉尼賈尼稱反擊已致超500美軍死亡。伊朗再次打擊科威特的叫阿爾薩利姆空軍基地，造成燃料區機庫大火。衛星圖像顯示多處建築損毀。儘管取得局部戰果，但伊朗整體投射能力正被系統性摧毀，反擊已顯疲態。這個伊朗戰前啊，號稱呢有2500枚導彈到3000枚，但具體多少沒人知道啊，也可能是吹牛的。但是不管是2000枚還是3000枚，那個伊朗的彈道導彈，它那個燃料啊是液體燃料啊，就是在發射之前啊，
那個導彈你把它放到發射架上立起來的時候啊，就要開始給它灌那個燃料，灌燃料你不可能1分鐘2分鐘啊，對吧？是要時間的啊。也就是說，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把那個導彈從那個山洞裡拖出來，經過種種偽裝，对吧？躲避這個以色列和美軍的這個雷達、衛星探測，好不容易搞到陣地，對吧？然後再準備發射、灌燃料，這都需要時間呢。那這個時間實際上美以啊，通過衛星、通過各種偵察手段，第一時間就捕捉了。再慢一點，對吧？你發射了，人家就知道了。你那個導彈發射架、你的導彈發射車就沒了，肯定被摧毀。你打一架少一架啊！這就是為什麼這個伊朗第一天發射了300多枚導彈，據說第二天發射100枚，現在一天就發射10幾枚，往後就沒有了。無人機也一樣啊，伊朗發射的無人機不知道從哪山洞裡拖出來，美以通過這個衛星，通過這個情報系統，通過大數據，通過這個人工智能，完全可以算出你無人機藏在什麼地方，要從什麼地方發射，美以的這個導彈就來了。為什麼說郝蓋塞斯還有這個盧比奧他說後面的打擊更慘烈？這個不是他吹牛為什麼呢？因為前面幾輪打擊那都是以色列從他本土起飛 F-35、F-22，然後美國呢是從航母還有那個護衛艦發射戰斧導彈精確制導，然後是從美國本土起飛這個 B-2、B-52 什麼 B-1B 這些飛機去轟炸，你說這個效率低得多第一輪打擊是針对這個防空系統，什麼斩首，對吧？伊朗的高層、伊朗的指揮中樞、伊朗的這個雷達，第一輪打擊。等這一輪打擊完之後，伊朗已經沒有防空能力了，美以的戰鬥機轟炸機就可以在伊朗上空盘旋制空，你哪兒有露頭的人家就炸。也就是在這種態勢下，你再發射導彈就基本上成為不可能。你发射無人機都難，沒有制空對吧？人家就在天上盯着你，從航母上起飛的戰鬥機是吧？那就越來越多再加上這個伊朗它攻擊周邊的國家，沙特對吧？什麼卡塔爾，那人家現在就允許美國用這些基地來打擊伊朗，那也要從這些基地起飛飛機那就更容易了。所以這樣的話就會導致伊朗上空那都是美以的飛機，對吧？隨時打擊，那跟以前不一樣，以前你要出動飛機飛過來，那怎麼着？一個是跨大西洋是吧？一個要飛1-2千公里，那個畢竟效率還是低一些。所以說這個郝格塞斯說了後面的打擊會更慘烈。伊朗部分無人機越境襲擊引發地區緊張。3月5日，2架伊朗無人機進入阿塞拜疆納西切萬，一架擊中機場航站樓引發爆炸，另一架墜落在學校附近。阿塞拜疆總統阿利耶夫譴責為恐怖襲擊，召見伊朗大使，要求道歉並威脅報復。伊朗否認，稱可能是以色列假旗行動，至少24名平民受傷，機場部分設施損壞，南部空域關閉12小時。此事件首次將美以對伊朗戰爭波及高加索，加劇阿塞拜疆伊朗關係緊張。卡塔爾首都5日遭導彈襲擊，防空系統攔截。新華社記者聽到爆炸聲，卡塔爾內政部發布全國安全警報，提升安全級別。卡塔爾外交部呼籲伊朗立即停止破壞地區安全的不負責任的政策。以色列同時警告貝魯特南郊居民緊急疏散。這些行動雖造成局部影響，但中東各國迅速加強防禦並公開譴責。伊朗的戰爭外溢效應反而加劇其孤立。這就是按照盤盤們指導的對吧？對周邊就是一頓亂炸，你對周邊一頓亂炸好了，周邊這個國家本來是不允許美軍動用，對吧？他們國家這些美軍基地的來打擊伊朗，現在好了，人家也不用出动軍隊，人家只要同意美國可以使用美軍基地打擊伊朗，那就这個就夠伊朗喝一壺了。No 作 No die不作不死所以說伊朗的什麼4層什麼接班體制權力下放到基層進行亂打亂炸，實際上是自取滅亡，加速滅亡。我們再看看伊朗國內權力安排以及這個鬥爭的情況。哈梅內伊2月28日遇害後伊朗臨時領導委員會3月1日成立，代行最高領袖職權。5日，伊朗總統佩澤西奇揚主持第4次會議，國家最高安全委員會秘書拉尼賈尼匯報戰況。委員會決定加強武裝力量，並對特朗普干涉最高領袖選舉言論表示將通過抵抗使敵人屈服。這個5號的新聞說明這個總統佩
佩泽奇奇扬現在極力要把自己打造成这個委內瑞拉的那個女的代總統羅德里格斯，對吧？一方面要安撫伊朗國內的盤盤們，一方面對吧，也要跟那個美國要傳話，差不多就得了，對吧？準備投降了。為什麼這麼說呢？接班人方面，伊朗的副外長拉萬齊稱，已成立3人機構負責國家事務，直至選出新領袖，選舉遵循憲法程序。伊朗媒體報道已確定幾位候選人即將選出。反對派網站稱，伊斯蘭革命衛隊的施壓之下，哈梅內伊之子穆杰塔巴當選，但未獲官方證實。而特朗普公開表態不會接受哈梅內伊之子繼任。特朗普說必須親自參與任命，否則5年內美國將重返戰爭。哈梅內伊死之後這7天裡面，伊朗可以說是形成一個權力的真空，各派關於權力的這個爭鬥內鬥那是白熱化。各種傳言是由哈梅內伊的兒子穆杰塔巴來接任最高領袖，這個顯然是不可能的。但是為什麼現在傳他呢？就我個人感覺無非就是內鬥內鬥就是這樣，對吧？先把這個對自己不利的人先推出去，把他幹掉。就像那個天黑請閉眼的狼人殺，玩的就这個遊戲伊朗內部已形成政府務實派、外交溫和派與伊斯蘭革命衛隊強硬派三方博弈，導致伊朗國內的新聞也是前後矛盾。革命衛隊不僅是軍事力量，更是經濟寡頭和既得利益集團，其強硬姿態旨在迫使美以承諾不清洗衛隊，保留導彈與核能力作為護身符。一旦美以釋放保留特權信號，伊斯蘭革命衛隊可能會迅速轉向，迫使伊朗教士階層接受妥協。這個伊朗的政權雖然是什葉派宗教，對吧，在這個底色上面形成的，但它又不是這個什麼民族主義。大家可能不太理解這個伊朗是波斯人占60%吧，然後其他的民族很多，什麼庫爾德人1000萬，什麼阿塞拜疆人1000萬還是2000萬，很多民族但是它這個教士集團階層主要是以阿塞拜疆人為主，所以說這個教士集團它是以什葉派，對吧，這種宗教為紐帶，它又不是以這個波斯民族這種民族為紐帶。所以說這個伊朗的這個教士集團，它主要依賴宗教權威與這個伊斯蘭革命衛隊這個槍桿子統治。所以面對毀滅性打擊時就是面對外敵時，實際上它是非常缺乏凝聚力。美以的矛頭直接對準的是教士集团，它不是對準這個波斯民族，它也不是針對這個什麼什葉派不讓你信教，說你這是邪教，說要鏟除，沒有，你愛信不信。所以說這樣的話，抵抗美以的這個打擊就變成教士集團你們自己的事情，底層民族情緒尚未激發，所以在這種情況下，對上層分化瓦解是非常有利的。看誰先投降，先投降先主動。所以我覺得在美以高壓之下伊斯蘭革命衛隊很可能會出現投降的人，投降晚了就不行沒好處美以正系統性摧毀伊朗投射能力和國防工業，一旦給出特赦承諾，德黑蘭權力天平可能會瞬間傾斜，出現教士集團被槍指着妥協的局面，內部混亂已嚴重削弱伊朗持續抵抗能力。我們再看這個全球熱點牽動這個資本市場的神經的這個叫霍爾姆斯海峽情況。這個霍爾姆斯海峽局勢也非常複雜，伊朗控制力正被削弱。伊朗軍方指揮官海達里5日表示，伊朗並未封鎖海峽，也不會考慮封鎖。這個海達里他是叫什麼哈塔姆安比亞中央司令部副司令，他這個身份他又否認了前革命衛队顧問關於關閉海峽的說法。前革命衛隊是一個副司令吧，反正又說這個不讓一滴油流出霍爾木茲海峽。所以這個你看伊朗內部就是自相矛盾，群龍無首此前3月2日有報道稱海峽已被關閉，伊朗海軍控制10多艘油輪遭炮擊，但5日伊朗革命衛隊表態，海峽僅對美國、以色列、歐洲及其西方盟友關閉對某大國船只開放以示感謝。也就是說，伊朗現在這個完全混亂到底霍爾木茲海峽是什麼個情況，他自己完全失控。這按照这個印度新德里電視台報道說，一艘散貨船叫鐵娘子號5日凌晨掛出某大國所有的信號，就類似那個吳京老師對吧，亮出那啥啥的時候，就這意思说這個鐵娘子這艘船沿阿曼海岸突
突破航道通過海峽。實際上這個霍爾木茲海峽通行受阻，導致卡塔爾、伊拉克、沙特油氣生產關停，油價可能飆升$90每桶以上，对中日韓印等亞太國家以及歐洲能源安全構成嚴重威脅。伊朗雖宣稱未完全封鎖，但實際通信能力已大幅下降，其對海峽的影響力正被外部壓力嚴重侵蚀。我們再看啊，這個美國、以色列接下來會採取什麼措施？這個是秃子突然狮子明擺着的啊，因為隨着伊朗的這個防空啊被摧毀，伊朗的海軍、伊朗的反擊力量整個的被消滅，接下來就是對伊朗本土啊這些所謂的強硬派圍剿。美以已展現出不設紅線的決心，未來行動將更具壓迫性。庫爾德領導人叫沙拉菲證實，庫爾德人決定支持美國行動，計劃進入伊朗作戰並推翻政權。美國以色列聯軍啊，正對這個伊朗西部啊，就是庫爾德人這個聚集區啊，在這兒對那個伊朗的這個什麼安全部隊、伊朗的軍事設施、伊朗的什麼巴斯基民兵組織啊，進行狂轟滥炸，定點清除。實際上就為這個庫爾德武裝啊出動，掃清障礙。这個特朗普啊，還給這個庫爾德領導人呢打了一個神秘的電話，也不知道忽悠啥啊。那庫爾德人一定是抓住這個機會啊，千載難逢的機會，別管上當還是不上當。有人總說啊，這庫爾德人你不能上這個特朗普的當，你這個到時候又被美國人出賣。問題是機會難得啊，對吧？你如果不抓住這個機會，幾百年都沒有一次。所以說庫爾德人一定會啊抓住這個機會，哪怕後來被出賣，他也要抓住這一次機會。所以說啊，這庫爾德人啊，一旦美以戰場準備完成，庫爾德武裝一定會就是滲透進伊朗，地面作戰啊。而特朗普公開敦促伊朗革命衛隊、軍隊、警察放下武器，承諾放下武器者或完全豁免於安全，否則面臨絕對死亡。特朗普呼籲啊，這個支持伊朗人民奪回他們的國家。這裡面最值得關注的就是土耳其。土耳其作為地區的這個小霸王，人家本來跟以色列不对付，但現在人家突然把矛頭對準伊朗。這個伊朗啊，向那個塞浦路斯啊那個一個英軍的基地發射導彈，我也不知道伊朗是怎麼想的啊。所以說伊朗是群龍無首嘛，你炸英軍基地幹啥？這英國人也不跟美國人是一條褲子的。結果這個導彈還偏離了，飛到了這個土耳其上空，然後也被希臘的這個護衛艦呢在發射導彈給它擊落了，因為他們都是北約國家嘛，對吧？都是北約這種預警機啊，這種防禦體系。所以這個土耳其就非常惱火啊！土耳其的外長要求這個伊朗外長道歉。前面啊，這個埃爾多安還對這個哈梅內伊死啊還致電，對吧？表示哀悼。後面立馬就是對伊朗啊毫不客氣。也就借着這個借口啊，土耳其已經派出一支部隊啊，向這個伊朗的這個邊境地區移動。這個伊朗一旦啊，它內部再這麼亂下去，那土耳其很有可能啊越境進入伊朗，也就是像那個地堡老人一樣的，他會在伊朗建立一個叫緩衝區。他這個理由也很充分啊。因為你這個伊朗再一亂，這難民啊就會衝擊土耳其，因為他們是邊境啊，難民肯定要跑到土耳其，土耳其受不了啊，所以我提前先來在你這兒維持一下秩序，一維持秩序，那地方不就是他的了嗎？對吧？這緩衝區就是意思啊，緩衝。實際上土耳其最大的目的不一定說要占伊朗的領土啊，它最大的目的是防庫爾德人抱團，因為土耳其境內有大量的庫爾德人老是鬧獨立，這是土耳其人這心中永遠的痛啊。這個伊朗的外長阿拉戈齊又表態啊，說拒絕與美國談判，未要求停火，已準備迎擊美軍地面入侵。阿拉戈齊稱啊，特朗普的 A 計劃已經失敗 ，B 計劃終將失敗。A 計劃是什麼 ？A 計劃就是說快速勝利，3天結束戰鬥，這個計劃已經失敗了。B 計劃就是說派地面部隊啊，妄圖推翻伊朗的這個教士集團現政權，也會失敗。這個阿拉戈齊說啊，伊朗導彈仍在精準運作，但並未攻擊鄰國穆斯林，僅針對美國基地，不害怕美國入侵，反而在等待地面入侵將是美軍大災難。這個阿拉戈齊還說啊，俄羅斯和大國一直在幫助伊朗，具體怎麼幫的細節他是不透露的啊，反正是在幫忙。這個阿拉戈齊還挑撥啊以色列和美國的關係，說啊，特朗普啊，以色列優先，即意味着美國最後。3月5號，這個哈梅內伊的兒子穆杰塔巴
首次進行電視講話，公開露面了啊，浮出水面。他是以什葉派祈禱開場，強調領導是烈士使命延續，承諾對抗西方侵略，呼籲全國團結戰鬥到底。而伊朗官方大肆宣傳其堅強領導力，看着這個穆杰塔帕呀也想上位，這就是悲劇的開始啊。這個穆杰塔帕實際上他應該學一學馬杜羅的兒子哈梅內伊，87歲已經炸死了就死了吧，那叫节哀順變。有人說這好歹是個喜喪啊，你學一學馬杜羅的兒子。你看馬杜羅被美國啊給他抓到美國去以後啊，馬杜羅的兒子对吧，經常跟他爸打電話，勸他爸安心改造，有什麼不好呢？对吧？委內瑞拉這邊這一攤子你也別惦記了，咱們一家在這都挺好，有吃有喝的。所以這個穆杰塔巴啊有點上头啊，實際上就被人利用了。總之啊，現在美國以色列對伊朗的混合戰爭啊，就是混合雙打，已進入第7天。這個伊朗確實啊越來越沒有反擊能力了，宣傳意義大於實際意義，越早投降越好，因為美軍到時候啊，一旦出動什麼 A10对地攻擊機，什麼阿帕奇這些東西，對吧？到伊朗來掃地，那伊朗還拿什麼還擊呢？真的拿 AK-47打嗎？最後再說一下啊，咱們以前一直强調啊，这個美國以色列啊，它只是就施加這個強大的外部壓力啊，給伊朗老百姓提供了一個機會。至於伊朗以後走什麼樣的道路，搞成阿富汗那樣，還是搞成伊拉克那樣，那都是看伊朗老百姓。這個對吧？也並不取決於特朗普，也不取決於內塔尼亞胡，走什麼樣的路啊，還得看伊朗老百姓是走回頭路，對吧？還是說邁上一條新的道路，這個都很難說啊。但是你不能否認，伊朗老百姓獲得了一次機會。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